国道客运9026基隆到南港路线拖板严重，基隆市长谢国梁接见议员林佩祥时特别强调，政府将试办接驳车到热点再通勤族直达八堵火车站，试办期间不收接驳费。我们先谈长庚医院站，因为它是一个重要的热点站，因为包括橘郡、陈上城还有很多周边的居民都是从那里上车。那我们原则上会希望，理想上我跟大家讲，我们还在做细部规划，理想上我们希望在7:30前就可以到这个站来接去南港的旅客，然后希望很快的我们从长庚医院这边就出发，中间就不再停，直接到八堵站。那八堵站呢，我们希望大概在7:40左右能够到达，因为7:43有一班基隆要到这个南港的直达车，就是自强号，7:41到八堵，7:43出发，我们希望大家可以赶上这班车。具体的时间前后我们再略调一下，总之要让大家充裕的上下车。只要上了这一班车，7:43上了，那8:00准时就可以到南港站。那这样子等它的整个接驳的效率就会显现出来，所以我们希望赶快来做。那在试办期间，那这班车是不要钱的，所以也可以省大家一点费用，然后我们在实际的运作的情况在随时做机动性的调整。针对9026拖班严重，目前已经收到26张罚单，虽然公路总局有派出其他车辆接驳，但市议员林佩祥说，民众候车时间太久似乎没有解决。昨天晚上我人在南港展览馆看，那公路总局的确有多派一些车子过去那边做接驳，不过我认为当下民众的反应是相当气愤的，因为如果我在那边陪大家等车等了5年，如果连我都会在那边受到大家的责难的话，不用想象说他们平常如果没有人在那边关心的时候，他们的无奈跟气愤会有多么严重。而的确公路总局有特地去派一些像是我记得没有错龙猫还有春风一些游览车去做接驳，但是这些游览车的接驳的时候，他们似乎接驳的这个意味无法让当地等车的民众能够接受，因为有些站可以先走，有些站不能先走，美其名是说让民众可以早点回到家，这个利益是良好的，但是民众的习惯不是这个样子，他们是习惯说一部车上几个人，一部车上几个人。那这方面来讲，我认为公路总局也好，还是业者也好，需要再进一步的沟通。如果现在业者无法好好全力承担这是现在9026高达3000人的运量，那公路总局、中央政府应该主动介入，找一个合格的业者出来，找一个愿意负担的业者出来，把这个9026这条线把它做好。已经宣布参选下届立委选举的市议员林佩祥特别拜会基隆市长谢国梁，针对基隆市港发展交换意见。那我觉得就是几点，第一点就是对于我们基隆捷运的负担的降低，刚刚也感谢他有表明他的看法，就是50几亿对基隆真的负担比较高，我们一起努力要盖，但是要希望交通部能够继续的帮忙，行政院继续帮忙。第二，我们共同都关心通勤族的权益，然后包括9026、1815，我们也希望公车处能够协助，尽快能够导一些疏散的这个乘客到八堵站，搭乘17分就可以到南港站的直达车，来疏解我们的压力。那另外就是各个局处都有提出一些他们的需求，也谢谢佩祥不论在什么岗位都能够协助我们来完成这个任务，我非常感谢。林佩祥除了寻求谢国梁支持之外，也希望未来有机会进入立法院帮基隆乡亲争取更多权利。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